歌给我听。我是一个努力的，我还不承认小妖精。别问我从哪里来，别问我到哪里去，我要摘下最美丽花来献给我的小公主。Thank you.
久了。是的。OK， 好啊，我们已经开始了晚的晚宴了，陪大家一路。千梦还有一首歌，因为今天的歌手真的太多了。是啊，我们尽量把握听歌的时间。好的，带来什么歌？这首广东歌，广东歌，哎，你送给大家呢一首《五芳使者》。哦，好劲嘅一首歌啦，你护花使者，嗯，护花使者。好，那郭大嫂。郭大侠，Thank you.